大家好，欢迎收听每天都进步，这里是天地海课室，陪你每天进步1%。这2天我们聊了一个现代版的《狼来了》的故事。这故事是一宗发生在美国加州大学旧金山分校医学中心的一起医疗事故。因为医生输入的疏忽，导致了超标的药剂量被送到一个小男孩面前，让他吃了超标的抗生素，从而差点死掉。还好发现得早，及时抢救回来了。不过在调查过程之中，就发现到这种动不动就发出警报的一个缺陷，造成了警报疲劳。其实这很正常，因为第一次警报发现到没有狼，第二次警报也发现到没有狼，那么人自然就会忽略掉这种警报的。因为对警报这种资讯有着最终判断权利的是在人本身啊。人会自己去决定哪一些警报是真的，哪一些警报可以忽略。然而这很明显是一个很不好的情形，因为当初安装警报器的目的就是要人不要忽略掉警报嘛。当初会安装警报系统，就是因为机器在执行方面就是要比人还要可靠嘛。可是会有这种警报疲劳，就一定不会是当初安装这个警报系统的初衷。那怎么办呢？要回答这个怎么办的问题，我们可以来看看一家公司的做法，那就是波音飞机的警报系统设计。话说，在早期的时候，波音飞机的警报系统也是动不动就发出警报的。毕竟飞机的安全也是重中之重啊，所以让警报发出的频密一点，让机师和空姐对安全重视一点，也是无可厚非的。然而，这种频繁的警报就只会造成2种结果，一种就是让机师和空姐无所适从，另一种就是让机师和空姐干脆忽略。于是波音飞机就改造了它的警报系统的设计，变成了层叠式的警报系统，也就是按照不同紧急程度会发出不同的警报。比如波音777机型的警报系统就是这样设计的，它将事故分成了4种等级。最低的一级是只会出现文字讯息，不会有任何其他的警示，比如说快降落了，可是起落架还没有放。这些小事一点都不需要紧张，可以慢慢解决。接下来的第2级警报就是除了出现文字讯息以外，还会亮起警示灯，但是就只是亮灯而已，不会有任何噪音的提示哦。比如说空调出现了故障这一个事故，机师可以根据文字判断故障的程度，再来决定应该要采取什么行动。然后就是第3级的警报，这一级的警报除了文字显示警示灯亮起以外，警示灯还会变成刺眼的亮红色，以及会有噪音的发出，提醒机师必须要马上采取行动了。比如说发动机失火了这样的事故出现，这事故虽然看起来好像很严重，如果机师不采取行动的话，也确实很严重。但是机师也是经过训练，知道要怎么应付这一类的事故的。安全手册里面有很详细的步骤要怎么处理的，所以哪怕后果可能很严重，但是只要机师沉着应付的话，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最后1级的警报是最高等级的警报，在波音777机型之中，只会有一种情形触发这种警报，那就是飞机出现动力失速这个状况。这种状况如果机师不马上处理，那么很快的就会造成飞机坠毁呀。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除了文字、警示灯、语音警报之外，飞机的操纵杆还会剧烈震动，马上就捉取到了机师的注意力，从而做出最正确的决定。你看这样子的设计是不是一下子就把整个警示系统优化了，变成了一个可以相信的警报系统了？在之前的时候，机器一直发出警报，感觉就好像是机器要指挥人一样，通过警报告诉你电池没有了，赶快来换，或者是药剂量太高了，赶快注意。可是就像我们节目一开始所说的那样，人拥有对警报的最后判断权啊。所以这种警报系统不能奏效的原因就是如此，因为它试图指挥人类。可是来到波音777机型的警报系统这个例子，就完全调转过来了，人类才是拥有最后处理权的那一个人，而机器只是负责把侦测到的情形汇报出来罢了。只是简单的一个增加了分层级的警报系统，就做到了人与机器之间的主从关系完全调转过来，这无疑是很成功的。
所以在知道了这个故事之后，回到我们的生活，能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启发呢？能给我的启发就是，我们不应该被机器操纵我们的人生，而是应该要操纵这些机器。怎么做到呢？握有主动权，设计出一个依靠机器给予你汇报的系统，从而可以让你根据不同的汇报决定采取什么行动。警报器的设计如是，手机的应用也如是。最后要问大家的问题就是，你会怎么设计出一个适合你的系统，来做到让你握有主动权，从而让你的效率提升呢？欢迎在下方的留言区留言，和我分享讨论吧。今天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今天这一集的节目的话，就请你按赞，并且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认为我所制作的内容对你有所帮助的话，就请你不要吝啬于订阅我的频道，同时别忘了开启小铃铛，那么你就不会错过接下来的资讯了。天地海课室陪你每天进步1%，我们明天见。